今天来谈风水外煞中的住在庙宇旁。住家在庙宇旁，你不可不知的风水警讯。庙宇是阴阳交界的场所，香火鼎盛虽为信仰所依，但若住家紧邻庙宇，从风水角度来看，却存在许多潜在隐忧，不可不慎。一、地气流失，家运渐退。庙宇为聚气之地，容易吸纳周遭地气，长久下来可能导致邻近住宅气场衰退，住户的运势逐渐下滑，事业难展，财运不济，甚至人际不顺。二、飞檐尖角，龙尾煞来袭。传统庙宇建筑多为中国古式结构，常见飞檐、尖角、龙尾装饰等。若这些尖角直对住宅，即形成龙尾煞，属于严重的刑煞，易导致血光之灾、意外手术、车祸或因煞缠身。三、焚香金纸，影响健康。庙宇在焚香或焚烧金纸时产生大量烟雾，若住宅离得太近，长期吸入将影响呼吸道与整体健康，尤其对家中长者或孩童更为不利。四、阴气过重，灵异干扰。寺庙、宫庙为阴阳混合之地，经常有信徒办事，灵体靠近，易导致周边阴气偏重。居住者若本身磁场不稳，容易招阴，出现失眠、幻觉，甚至灵异现象等问题，影响生活安宁。五、宗教活动，生活难安。庙会、进香、阵头、诵经等活动频繁，加上扩音设备、鞭炮声响，容易产生噪音干扰，使邻近住户难以获得良好休息，长期下来生活品质大打折扣，精神与情绪也易受影响。六、遇煞方更凶，风水煞气加重。若住宅位于流年煞方、要煞方，再加上庙宇尖角冲煞，煞气重叠，影响将更为剧烈，可能出现突如其来的血光之灾、官非纠纷、家庭失和等凶相，需特别留意。若你住家附近正好有庙宇，不妨重新检视居住环境是否已有上述现象，及早预防与化解，才能守住家运，远离煞气，让居住更安心。化解方法很简单，直接点击影片下方说明网址，或是直接用来和我们联系，我们都会教您如何化解，只希望对您有所帮助。如喜欢我们影片，请点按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我们有更多的风水影片跟您分享。